如果出现了一些负面情绪，持续好几天，甚至于一周都不能缓解，这时候我们通过心理调试依然效果不好，我们应该寻求相对专业的帮助，比如说可以拨打心理援助热线，也可以通过网上一对一的咨询来得到指导。当然，如果疫情期间真的发现自己的体温异常，体温升高超过37.3度，这时候我们要及时诊疗，要到当地就近的地方有发热门诊的机构去接受诊疗，及时确诊，及时排查，以免延误病情的治疗。